没有金刚钻，别揽瓷器活。24个摇臂全部换了吗？24缸都换了。还有没有修别的地方？它本来是说飞轮响的，换了飞轮不行了，他就换摇臂。那其实这个车说白了，又得要拆一次发动机，又得要打闪，钱呢花了2遍，问题还不一定彻底能解决好。这个车的问题其实就是那么简单，无非就是一个摇臂的问题，你把24个摇臂换掉就解决问题了。但是呢，你没有进一步的去检查这个摇臂的损坏有没有导致别的问题。如果说有其他地方的磨损或者是损坏，你要一并的去维修。如果当时发现了这个链顶泄压，看有没有磨损，把它一起处理掉，那么接下来的事情也不会那么多了。一方面可能当时的车主啊他自己没有这个预算，第二呢就是他朋友可能想帮他省钱，然后这里焊一焊，那里呢看看有些磨损也就不换。很多时候朋友之间的帮衬呢，说实话，像老板嘛，他只把活揽回来，师傅没有这个经验呢，就到处打电话问，看到什么修什么。目前来看的话，这里至少拆了3遍了，发动机又至少拆了2遍，拆拆装装，所以车子是不好的，所以我很不提倡。还有一个，你看每次下来涉及到一些油水啊，都得要更换一次，所以费用其实比你原来一次性修复费用还要更高。